盘点大厨爆料，科技与狠活。要想味道好，科技少不了。啥呀？现在小孩子特别喜欢吃的午餐肉，今天它来了，主要原材料鸡肉。兄弟们，你以为这么大一块啊？超哥还算良心的，这么多加里边。好，来一点盐、味精、玉米淀粉。兄弟们得加量啊，因为这东西便宜啊。再加点儿，还加点儿，最后加点儿。要想吃肉的感觉，加点拉丝蛋白。肉味不够，我们用科技给它加进去。鸡肉香精，都知道午餐肉它的口感性很强，我们加什么？好辣椒、冻力明椒、黄原椒、胡椒粉、单聚磷酸钠、焦磷酸钠、6偏磷酸钠，这2样东西都是保水剂，加在里面它吃了还有口弹劲儿。氯化钙、亚硝酸盐，必须得给它调颜色。柠檬黄、栀子黄，然后还有红曲红，最后把我们的拉丝蛋白倒进去。我把它倒出来，你看这里面的颗粒感，就是那种肉感。我们找了一个模具，然后给它放进去，蒸半个小时就好了。我们开一个对比，颜色都差不多。这个还是热的，你看还在冒烟，给它一刀切开看一下，是不是差不多？还不错，是这感觉。我们尝一下买的，可能是凉的原因嘛，口感劲没那么好。超市的价格一般就17、18块，超哥做这个只有1块7毛8，1块7毛8。我让老工人去买了一块鸭血，闻了一下，还没我自己做的好。话不多说，开搞，明椒片剪碎，加点卡辣椒，加水，加点盐，黄原椒要把盐放一起，它才能融化。加点消泡剂，这东西是啥？你们自己上网查一查。3磷酸钾、防腐剂，加点血粉。我们给它装碗。装满一点，大家都知道1块鸭血至少2、3块钱，但是我这儿啊几分钱1毛钱都不到。嚯！我们放在冰箱里面，为了加快它的速度。来，时间到，兄弟们，你看这感觉怎么样？你觉得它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棒极了，实在是。现在市面上的蜂蜜5花8门，今天超哥给你们做一个成本相当低的麦芽糖浆、果粉糖浆。增稠剂、果味香精、抗氧化剂、红梅香精，除了不是我，这个是重点，是啥？我先不给你们说啊，我们看一下它的那个颜色。我们把它放在旁边溶解1分钟。现在1分钟钙化时间到了，我们做蜂蜜要做的真实，加在蜂巢上边，这种流蜜的感觉。超过1块多钱的成本做这个蜂蜜。卖你100多，你敢吃吗？我害怕，吓死我了！不怕。兄弟们，这东西叫蜂蜜精华素。猪肉，这不是羊肉啊，碎肉。既然是羊肉卷，它还是有一定的肥肉，我们直接给它加点进去。兄弟们，我们跟它腌一腌，码一码，全部搞里边，我们先给它加点水。3聚磷酸钠、碳酸氢钠、食用盐、柠檬酸、麦芽糖粉。既然要变羊肉，那这个羊肉精粉我们必须得给它加。羊肉味、增鲜剂、抗氧化剂、防腐剂、3磷酸钾、乳酸链球菌、有点猛料、亚硝酸钠，就这2颗足够，多了要糖板板喽。大哥感觉颜色有点不对，加一点色素。我们直接给它铺上边，然后我们给它裹起来。为了给它包得更紧，然后我们给它戳一些小孔。现在我们把它包紧了，这放冰箱冷冻24小时。来，兄弟们，羊肉卷做好了。雪花羊肉卷，看这雪花怎么样？来，兄弟们，这是羊肉卷哦，正宗的羊肉卷哦。你看这清晰的纹路，雪花羊肉卷正不正宗我不知道，反正它是肉卷。雪花羊肉供大于求，哪有那么多真的雪花羊肉给你吃啊？真正的雪花羊肉吃起来软糯口弹，它煮出来的感觉不散，粘性很强。这种合成的，它的水分比较多，保水剂加的比较重，然后一进嘴它就散了，化渣了。明白了吗？今天我用一批海带做出3000的鱼子酱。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我们先
先给它大卸8块。海带的水分给它吸干。超哥条件有限，本来用烤箱或者说微波炉，然后给它打干，效果最好。来上火。现在海带干了，我们把它烤起来，把海带放入破碎机。我们打成海带粉。先留一点，为什么要留一点？因为黄岩胶必须要和粉状的东西它才能融合，直接下水的话它就会凝固。它的抠弹性就是从这边来。还有就是这个卡拉胶，这东西不好买呀，差不多预定了2年才买到。加进去，这个按比例给它加水，水少了再加一点，调成这种黏糊状。都知道鱼子酱是黑色的或者黄色的，咱们这个是绿色的，不对呀，超过有粉壳。今天我们给它调个黑色的，来兄弟们，成这种颜色就行了。食用乳酸钙，这个不能太多，加热水，来试一下行不行？我们现在把它倒起来，几块钱的东西做出几千块钱的鱼子酱，厉害！高端的食材往往采用最简单的点缀方式。来个花，我们来点虾仁，放上我们3888的鱼子酱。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我建议有关部门查一查市面上的鱼子酱是不是这么来的。兄弟们，成本就5块钱。Oh God, please no, no！ 大家看，这猪手肉10块钱1斤，羊肉50块钱1斤。盐、鸡精、味精、胡椒，来，这个必须得加。哎呀，太香了，太香了！羊肉香精，这东西很浓郁的，3滴就够了。5味香料粉，我们要从清汤变成浓汤，籽子末必须得加。看我加了籽子末，然后马上冲，从清汤变成浓汤。朋友们，你看啊，这个泡子多少？嘿嘿，超哥有狠活儿，看到没有？马上就没了。兄弟们，你以为羊肉汤这么白是什么原因吗？你以为是8个小时熬出来的吗？我只用了2分钟，你们也看到了，就成这种形式，漂亮吗？你们说？哦，就这么简单的？今天超哥先来试一下毒。哎呀妈呀，太香了！你们谁的老丈人喜欢吃羊肉的？免费送1笔1万，开不开心？有粉丝朋友问超哥，豆浆总没科技吧？嘿嘿嘿，黄豆粉、豆浆精粉、食用奶精、麦芽糖粉、麦芽糊精、豆浆增稠剂，烧好的开水直接兑里边就行。你们平时在外面喝的是哪一种豆浆？我们尝一下自己做的豆浆，再尝一下这个合成的豆浆，还是真好喝。这个香啊，朋友们，你们记住，豆浆并不是越白越好。这玩意儿呢，我想让它变成牛肉就变成牛肉，我想让它变成羊肉就变成羊肉，就是这么神奇。自助餐的烤肉，不管它是59还是49，你以为你把本钱能吃回来？兄弟们，你们想多了。首先我们把它增加一个档次，给它变成牛肉，盐、味精、陈味核苷酸二钠、琥珀酸二钠、香素、A 增香粉、6偏磷酸钠、3聚磷酸钠、3磷酸钾、肉香乙基、麦芽酚、红曲红色素、芳香膏、牛果底味膏、牛栏香膏、肉精油香精，搅拌均匀。我们把这个腌在旁边啊，我们做一个灵魂蘸料：辣椒面、味精、葡萄糖、花椒粉、味香素、肉香乙基麦芽酚、肉味王、水解植物蛋白粉、陈味核苷酸二钠、酵母抽取物、鸡肉精粉、芝麻，拌均匀。要想味道好，兄弟们，科技少不了，下锅烤吧。肉烤好了，我们的灵魂蘸料也做好了。说实在哈，这玩意儿呢，我想让它变成牛肉就变成牛肉，我想让它变成羊肉就变成羊肉，至少它有这个味儿。因为牛排比较贵，我们买了一块鸭胸肉，1块1毛钱，给它还原。我们要把鸭胸肉做成牛排，怎么做？先把它的皮给它撕掉，
我们先加鸡精、味精、盐，来，我们开始上狠活。具体太多了，我也不跟你们细解释啊。牛骨底汤膏，这个必须得加。牛魔王香膏、浓缩牛肉汁、牛栏香膏、热反应牛粉。颜色不够，焦糖色来凑，抗氧化剂。这个东西都知道，保质期挺长的。加啥？我们的老朋友酸梨三甲。给它腌制2个小时就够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煎熟。现在煎好了，我们先给它出锅。虽然超哥这一块要小一半，但是它的成本只有1块多，不超过2块。这个也是刀，这个也是叉。话虽这么说，仪式感还是要有。来，兄弟们，6分熟。我们再看一下超市版的，哎呦我去，锯不动了，还没超哥这个抠弹。超市那个不好吃，没超哥那个好吃。超哥那个粉丝朋友，你想吃牛排的，来拿去。你有病！我们先把二氧化碳啊，就气儿呗。哎，对，就是气儿的主要来源啊。我们给它放盆里边，把柠檬酸给它加进去，柠檬酸钠直接给它加水里边。我们今天就搞这么大一盆啊！我一瓶能干了。这玩意儿我知道，这玩意儿老狠了。柠檬黄色素，待会我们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候，看它到底有多流啊！放这里哈，我估计这一点就已经够了。1、2、3，哇！看这小泡沫，啊，这气泡已经有了是吧？哎，对，加它的底味，加白糖。光加白糖，它的那个成本高，加点阿斯巴甜，它的浓度是白糖正常的200倍。我去，我手都在抖，不能加太多呀。3氯酸钾嘛。然后现在我们干的啥？干啥事儿？干啥事儿？好，干坏事儿。称香精，先称香精啊！妈的，都是用这玩意儿兑出来的。感觉一下这个，可以，这味儿就是橘子啊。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是焦糖色，它几乎是无味的，但是颜色浓。还差那么一点，还整啊？颜色对不对？看那边，看那边，看那边，看那边。哎，对了，真对了。啊，最底下了。啊，哎，真差不多吧？哥，这玩意儿因为成本多少钱吧？这玩意儿。三哥，咱干一个，我敬你。这么远过来支持我们的工作，非常感谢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喝碳酸饮料了。我敬你，南哥。